原来汽车的电子助力也不怎么费电啊，就60多瓦4安，跑得挺快。如果你的方向盘这样狂转，那是不是非常恐怖？没错，今天这期我们来折腾汽车的方向机，东风小康的。首先这边是连接我们的方向盘，这边是输入，这边是电子助力的输出。输出这边有万向节是连接下面的方向拉杆。我们打方向的时候，给方向盘一个信号，它这边的传感器检测以后就启动电机，你打多少电机就转多少。一松手它自动复位，就是靠这个电子助力。咱们先拆掉主板外壳。这边就是方向机的电脑板，底下是有继电器，有模式管。这4个模式管就是驱动方向电机直线正反转，就是左打右打。先把主板拆下来，这个是输入插座，这个是检测线。这边这个大的是电机正反转的线，可以看到里面有大的继电器，2个电解电容，35伏1800mA，还有一个电感，它上下有插针，所以接不掉。底下是功率部分，上面是控制部分。把输入轴跟下面电机部分拆开。好的，拆掉螺丝，看看能不能把这长长的一节拿掉。它不掉，前面有卡簧，那就拆掉卡簧。轻松出来。这外面这个套子只是为了固定而已。顶上是有一个轴承，你看这国产轴承，转起来感觉就有点卡卡的感觉，这样就比较好玩一点了。它手也是能转动的，这个废话就是你没电，它正常方向盘也是能打的，没电方向盘也是能转，只是比较吃力。用罗特锂电扳手把这个万向节拆掉，1档就行了。轻轻松松拿掉万向节，顺便把这3颗螺丝给它拆了，把上面这几个拆掉。能出来了吗？现在我都闻到了一股牙香油的味道，臭臭的。OK， 哦，这一部分里面应该是有货啊，这个玩意是带磁性的吧？应该是，怎么看着像铝合金呢？难道是光电？反正这个东西肯定是配合传感器去检测位置了，具体是怎么实现的也不重要。这一部分就是涡轮涡杆，但是它的涡杆是金属的，涡轮是塑胶的，当然也是耐磨材质，具体什么是不得而知，没查。启动看一下，整棍的这么长，断了感觉没意义，但是就感觉还挺好玩的。所以你在打方向的时候，这个玩意是在不断的变化位置嘛，所以它能检测。好讨厌拆这种，这什么玩意，哪里搞得像一坨屎一样的，黄黄的。油擦了一下，把这个传感器拆开看一下，这部分的光亮的还挺好看啊。首先主板上有打这个357 4个 IC， 型号看不太清楚。2个螺丝拆开看一下，抓不动啊，这个应该是有4条线直接连接到底下传感器部分。可以看传感器它也是有1格、2格、3格、4格、5格，对应于下面这个部分。在强烈的好奇心驱使下，我还是把主板撬开了。来看一下，好家伙，加热一下还得给它拆报废的，这个技术不到家啊！再拆掉内卡簧，这卡簧起来有点小了，趁它不注意，终于拆掉了。取出来看一下，上面有编号，还有专利号，这越陷越深啊！这拆到这里了，好像是又要把它破开是吧？它是4条输出线，快速的扒开看一下，扒掉衣服的它是长这样，还有点看不懂啊。但是有线圈进去，应该是不是线圈啊？你看有没有磁性？没磁性，分成2半了，2节一边一个线圈，就是线圈啊。这个因为没做功课啊，也没查资料，我知道评论区肯定是大神比较多。它就这个线圈是怎么样去检测位置的？它是这样套上来嘛，对吧？位置，就这个光的线路板还挺复杂啊，反面4个 IC， 这边还有一堆零件，这也是核心呢。最后就是电机2个螺丝拆开看一下吧。所以这个时候这个博士的闭单就出来，我需要锁紧再去扭，但是它就转，一顶就转，这个就比较烦。关键时候还是手动靠谱。遇到滑牙的螺丝有一个技巧，就是你强力顶住再转，慢慢转，只要动了就可以松。原来这个壳子还是这样的构造，一时还没反应过来，其实它跟我们普通电机没啥区别。这外面是 NS 磁铁嘛，中间是转子，只是中间的转子它是固定的。有4个碳刷，2个螺丝拆了吧。那这里还有一个软连接啊，这个叫粘着器吧，飞镖上也知道，马达和轴之间它是有一个软连接，它不是硬碰硬的，这个是塑料的。所以今天这期还是蛮多知识点的。好了，视频最后得到了一个马达一个，当然你把后面拆掉，它也是一个烟灰缸，得到了神棍一个，它这个减速比非常高啊，不多说了，因为时长很长啊。看到最后的也是真的老铁。以上就是今天视频，东风小康一个方向机300多块钱，但是挺多知识点的。这里没搞懂，大神帮忙解释一下，我要学习一下。好的，我是拆解达人，爱拆解爱分享，关注张工，咱们下期见。